下来呢，我们来做它的铃铛。铃铛我们圆形这个甜甜圈，然后它这边呢，你可以去改它的面，你想要多少个面，上下左右，然后还有它的宽度，这边都可以做调整。好，我们让它小一点，应该可以吧？好像可以再大一点。好，大概这样，可以把它移下来，缩小。大缩小，调整一下位置。然后它的身体，再让它胖一点。OK， 刚再粗一点。好，我们调整。好 ，OK。然后一样，右键变光滑。接下来我们来做铃铛 ，Shift 加 D， 我们新增一个圆形，拉到旁边，缩小一点点，编辑。好，我们选中间这一圈，我们可以按 C 的话呢，就可以这样选，全选。C 你画到的地方都会选到。好，那如果我们不小心，哎呀，我画到上面了，怎么办？好，我们 Shift 点一下，它就会不见了。我们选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按1加 S 放大，它是圆的嘛，它凸起来的地方是有点圆的，那我们就选线 Auto 点你要的线，然后再 Shift 两个一起选，然后 Ctrl 加 B， 这一个就完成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要做铃铛中间这个，我不知道怎么讲，反正就是铃铛中间的洞。我们选一半的线就好了。好，选起来，1、2、3，可以3个嘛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选好了之后，我们回到正面，然后我们 Ctrl B 把它拉开。转滚轮啊，它可以选很多条，我们只要一条就好，删掉 Face。把它删掉，这样子洞就出来了。这个圆形怎么办？上面 Edit 有一个它内建的外挂，我们打 Loop， 这边要打勾 Loop Tools 打勾，要变成圆形的地方选起来。好，我们选起来，这边 Loop Tools 就会出来了，变圆形。然后这个圆有点太大了。缩小一点，这边也是，我们把它缩小一点，删掉，我们的铃铛就做好了，把它 smooth， 铃铛就出来了，缩小一点，按 G， 把它放到铃铛的位置 ，G 加 Y， 按 R， 把它转个方向。SYZ 真的蛮重要的，因为这样子你的位置就可以放得很精准。然后接下来做口袋，口袋很简单，我们一样用个圆形，然后像刚刚做眼睛一样，把它切一半，然后选起来 ，Delete Face。我们只要它口袋只有一半圆嘛，取消。没按到，取消。越来越多是怎样？删掉，缩小一点，把它移到口袋的位置，大一点，配合它的肚子。可以，我们先全选，我们先把它拿出来，点线，我们按 F， 它就会填起来 ，Auto 点一下，按 F， 口袋就填起来了。然后我觉得呢，这个圆形有点太光滑了，这边太圆了，我不喜欢。这边旁边有一个三角形，往下拉。这个地方呢有一个可以自动去调整平滑的功能，打勾，它就会变回去
原本应该还没变光滑的样子，但是它旁边的表面还是光滑的，它只有旁边的角的地方会变成原本的样子。上面这一块呢，我们 Ctrl B， 一点点让它有点圆圆的就好了。再把它粘回去 ，G 加 Y 粘回去。好，我们的口袋完成，好像有点太小了，想让它再胖一点。我们的眼球复制 ，Ctrl D， 缩小。OK， 我们的眼睛 Shift D 到旁边来，右键镜面 X， 然后再调整一下位置。OK， 然后它的眼白一样，我们再复制一个，然后 S 缩小，我再把它拉出来一点点。OK， Shift D X， 哦，把它移出来。你的眼睛完成，我们要做它的胡须跟嘴巴，我们 Shift A。新增一个背支曲线，按 G 移到旁边，按7由上往下看，然后 Tab 编辑，我们把它变成一个弧形，按 R 再选这个点就可以把它变成弧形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把它这里有一个像线的地方很明显，往下拉，然后这边就可以把它变粗。然后我们按 Tab， 就它旁边跟个管子一样，我们想要让它变成细的。点选这个点之后，按 Auto 加 S， 可以把它缩小，就变细了。缩小它的胡须，插进去，可以让它再粗一点、明显一点。按 R， 你可以调整它的位置，然后让它弯一点。按 Shift 加 D， 往下，一样调整位置。Shift D 再一条，按 R， 另外一边 Shift D， OK， 中间这一条再新增一个背支，按 G， 刚刚一样，我们旋转它。那这个我们就不把上下变细了，因为我们是要它前面这一条嘛，就转向，把它变直 R 90，缩小。然后我们编辑，把它粘在上面。上面有点，我们把它拉出来一点。调整一下。OK， 然后中间的地方呢，我想要让它贴进去，我可以2个点，右键这边选下去之后呢，它就会新增一个点，把它贴进去。好，然后嘴巴我们就 Shift D 旋转 R 90度，我们在数字3切过来 R 负90。懒人做法，然后我们
嘴巴拉一下线，哎呀，拉长啊，这个点把它移过来啊，把它变成一个半圆形。好 ，OK， 把它变粗一点，再把它移过来。调整一下，进去。好，我们上面这地方 Auto 加 S 缩小 ，Auto 加 S 缩小。然后它现在像个胡子一样翘在外面。把它贴进去，选上面这个点，贴进去。另外一边也是，旋转它，把它贴进去一点，贴到它的脸。放大一点 ，Shift 加 X， 我们把它变长一点。中间再增加一个，因为多调整它的位置。这个去中间，这边粗一点，好。把完成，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上色的部分了。